大家好，我是张叔，今天呢我们弄鱼摆摆吃，这个是花鲢哈，有四斤那么重，在哪个屋里吃噻？我就不跟你们讲了，你们猜一下。鱼儿破了，小了，现在把它来拼成片片，今晚整我那个火锅鱼来吃。这个刀儿呢，用起来点都不顺手，没得我自己屋里那把刀儿用了啥东西，两下就宰断了。鱼都片完了，现在来给它把料码起，要放点盐，再烤两个鸡蛋。所以再来给它来点芡粉，芡粉要少放的哦，要不然要做连汤的哦。鱼肉等它僵起，现在把香料那些切了，姜呢要切片片哈，蒜子呢就给我拍哈，轻轻拍哈，不要拍烂了，葱切小段，我呢比较喜欢吃辣，给它整上一把小米了，切那种小圈圈哈。开火了，今天呢两个锅儿开动，除了那个鱼儿的，还有个熬锅肉。今天这个是生爆的，没有煮的哈。然后素菜呢是个菜脑壳，先放油。这边先把熬锅肉炒起哈。这边呢把豆瓣酱、葱、姜、蒜、火锅底料倒到锅里头，把它来炒香，然后加水。熬锅肉要得了，把姜、蒜、豆瓣酱，跟它翻炒，爆香了哈。肉变香，下海椒。这边要得了，跟它加水进去了哈。水要过来，再炒个素菜，把那个鱼儿煮起来，就开烤喽。鱼儿等它煮起，朋友们，开饭喽！熬锅肉先蒸起哦，还可以，菜脑壳，这个是屋里呢仅有的一罐酒了，把它带着进了城里。今天嘛，我们两个是一个整一杯噻。这个呢就是18度的了，那里有点凶，所以来说要两个人一起分担噻，嘎。最后这里点就是我的嘛，来，朋友们，甜可口的更苦了，这个。Cheers！ 来吧，朋友们，我们是伙计哈。
可以。奶鱼好了，快吃。我们这个鱼白白的，说话就慢慢吃就走了哈，拜拜。我吃点哈。